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大型娱乐节目《走出科学》，我是邓肯。记得电影《误杀》里面，父亲看了上百部侦探推理电影，最后成功帮助过失杀人的女儿躲过一劫。而这样的故事也真实的发生在了我国的湖北，只不过主人公是一个心术不正的高智商犯罪分子。2015年8月24日下午5点，湖北省大冶县一名年仅7岁的小男孩在公园玩耍时被人强行掳走。当晚10点，家人收到了这条短信：我是石头，你儿子在我手里很安全，不准报警，准备600万去买10根金条，明天下午5点交易。记住，报警撕票，2分钟内回复，我要换号了。男孩家属立刻表示同意，但你要保证我儿子的安全。随后家属拨打了110报警，警方非常重视，立刻派了一名警官进驻小男孩家，指导家属怎么和绑匪讨价还价来套话。之后家属给绑匪发了很多条信息，可不见任何回复。警方分析，小男孩家是开当铺的，非常有钱，恰巧凶手绑架了这家的孩子，说明他不是随机选的目标，而是对这家人相当熟悉。警方找了许多这家的熟人，尤其是重点排查了几个有经济往来的，可是一无所获。随后绑匪又发来一条信息，他告诉家属，你先把身边的公安赶走，再交赎金。警方的行动一直都是秘密部署，他怎么知道这旁边有警察呢？警方判断不用怕，他应该是在讹诈我们。同时，警员用短信以家属的口吻和绑匪进行周旋，把赎金从500万讲价讲成了400万。很快，另一组警员通过录像锁定了绑匪的作案车辆，可还没等警方去找车，消防部门接到报警，在郊区一辆汽车发生爆炸并燃烧。果然，这辆车就是作案车辆。该车发生了2次爆炸，也就是说，它不是自燃，而是被绑匪人为引爆销毁的。之后，警方在凶手作案之前的监控中找到了这辆车，发现凶手早有准备，口罩、鸭舌帽，全副武装，无法辨认面容，而且这辆车牌子也是偷的，无法锁定主人。此时，距离孩子失踪已经过去2天了。这时，绑匪发来信息说：“你别信公安教你那套，那只会害死你儿子。我只要钱，你要儿子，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明天能不能交赎金？不能交我就关机了。”随后，警员又和绑匪进行了划价，绑匪同意再降一半，200万不能少了。此时，身经百战的警员们意识到，我们的对手绝不是一个普通人，他一切行动就像照着电影剧本在演一样，他反侦查能力极强，动作总是快我们一步。无奈之下，警方决定在交赎金时抓人，再问出孩子的下落。可家属听后断然拒绝，他们觉得这样万一绑匪有同伙，发现取钱的人不见了，一定会撕票。万般无奈之下，警方只能对家属进行妥协，同意他们先把孩子救出来，交易完成之后再想办法，毕竟孩子的安全是最重要的。随后，孩子失踪的第4天晚上，家属按绑匪的要求，在一个高架桥上将金条扔下，绑匪在桥下拿到钱后，很快撤离，消失在了夜色中。据孩子讲，他这些天眼睛一直被蒙着，什么都看不见，因此没能提供什么有用的线索。之后的很长一段时间，警方不辞辛苦做了大量工作，一度非常接近凶手，但总是差了那么一点。你能想到的，这家伙全都提前进行了防范。然而，一个人再聪明，也有他的弱点，那就是贪婪。2年后的2017年7月7日上午10点，10岁的小男孩小曹下楼丢垃圾的途中被人掳走。随后，家人接到短信：“你儿子在我们手上，不要报警，否则撕票，准备钱，等联系你。”警方看到短信，明白2年前那个绑匪又来了。当天下午，绑匪又发来了信息：报警就撕票卖器官，给钱就毫发无损，准备50根金条。这一次，警方开会讨论，认为这个家伙非常聪明，我们用查监控、手机定位、DNA 这些高科技手段，他全都早有防备。与其这样，不如我们反其道而行之，用最原始的办法破案。什么是原始办法呢？警方分析，凶手专挑这2户有钱人家作案，肯
肯定和这2家都认识，于是警方建了一个库，搜集到2家共同的熟人一共有217人，其中男性185人，再把这185人中符合凶手年龄35到50岁的挑出来，这样就只剩下84人了。第一起绑架案，小男孩说曾用余光看见了红色车辆，而这84人中有红车的只有一个叫吴礼蜀的49岁男子。很快，吴礼蜀和弟弟吴灵蜀被警方抓获，小曹也平安获救。朋友们，接下来才是本案最亮瞎眼的时刻。警员心想，办了这么多年案，很少见到这种高智商犯罪，得好好会会这个人。没想到吴礼蜀一开口就让人惊掉了下巴。吃喝嫖赌抽5样我一样都没有，算是好男人。要是我痴迷，也不是烟，也不是酒，也不是女人，我也有。我对人生、人性这个东西，研究很大。对犯罪仅仅是研究了半年。是文学。这大哥说自己这辈子都在研究文学，研究犯罪只用了半年。半年来，他看过无数刑侦推理作品，全球上百起绑架案的案例，他都进行了深入分析和钻研，也了解了警方的办案手法和家属的心理。随后说起为什么选择绑架而不选择其他犯罪，他又对警方侃侃而谈了起来。特别绑架这个案件，选择做这个案件的人很少，他的环节相当多，破案率奇高。这就是人不做的这一个原因，有的东西可以规避，有的规避不了。听到这儿，我终于明白为什么周丽淇会说监狱里面个个都是人才，说话又好听。对于自己即将到来的牢狱生涯，吴礼蜀居然也有着冷静客观的分析。我属于初犯，没有什么，不是累犯。第二个，你没有对人质没有产生次伤害，没有伤害他。第三个，我还有一个就是说，你这个动机不是为了他去吃喝嫖赌享乐还债，而是为了当然这个不能成为我犯罪的理由，但他确实这个前提你是在这里，你是拿钱还账，而不是拿钱去，按大爷话叫潇洒，所以我就符合这3个，但是你没有自首，不属于自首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什么道理呢？努力和聪明才智一定要用在正地方。好在他没有伤害人质，希望他能好好改造，将来出来之后也成为一个对社会有用的人才。谢谢大家，我是邓肯，他是月月，咱们下期见。